傻妈卖了田螺后，买了西葫芦和一块豆腐，又赶回了农场，并快速地跑进厨房，手脚麻利地开始切菜做饭，用西葫芦煮了汤，豆腐则用油煎至金黄。傻妈将它们都盛进盘子里后，用托盘端到房间，准备好饭菜后，傻妈来到床边，喊着睡得正香的奶奶起床吃饭了。将奶奶叫醒后，傻妈将奶奶拉了起来，奶奶揉了揉眼睛，看了眼傻妈做的饭菜，问傻妈这是什么菜。傻妈说只简单煮了个汤和豆腐，因为去得晚了，人家肉都卖完了，这回先简单吃饱饭，晚上一定抓鸡吃。奶奶看了看豆腐，又看了看那碗汤，对傻妈说这些东西能吃吗？傻妈只能拿起筷子，一样夹了一点饭进嘴里。奶奶见状也夹了菜放进嘴里，可是马上便吐了出来，用手接了扔向对面的傻妈。奶奶嫌弃她的菜做得不好吃，对傻妈说先给她盛饭吃。傻妈打开锅盖，发现饭也有些夹生。傻妈觉得奇怪，明明这锅也才买来不多久，她不知道在她出门时奶奶便将饭锅的电关了。这回奶奶又直叫她饿坏了，让傻妈快些盛饭。傻妈只能装了一碗给了奶奶。奶奶接过饭，吃了一口便全部呸呸呸地吐地上了，吃了一口豆腐也吐地上了。奶奶站起身来跺着脚，问傻妈这做的是什么饭？这是喂猪的吗？怎么这么难吃？傻妈只能向奶奶道歉，说今天她实在太累了，她忙活了半天又去买菜，现在才回家，你就将就先吃些吧。奶奶见状只能蹲下来喝了一口汤后，将汤全部洒在地上，然后又端起那盘豆腐大口大口吃了起来。看着奶奶的样子，傻妈满心委屈，只默默地夹着碗里的白米饭往嘴里送，眼泪在眼眶里打着转，却始终没有落下来。奶奶吃好后，将剩下的豆腐丢到托盘上，傻妈胡乱地扒了几口饭后，便也将碗收了起来。将锅收好后，又来收拾碗筷。奶奶见傻妈端着剩菜就要离开，对傻妈说你怎么这么浪费，这就不吃了吗？傻妈说这些还怎么吃呢？一边端着碗筷走出屋外，奶奶还在背后喋喋不休。她强忍着泪水，心中满是苦涩与无奈。